还在犹豫，错过这个机会，保证会后悔。听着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可能有点小警戒，对这种新工具不太敢下手，觉得这东西到底行不行？但别傻了，这样的机会错过一次，可能就没机会再来。这款无限信用卡分期付款刷卡机，能让你从25家银行选择分期，1期到12期，怎么选都行。最爽的是，16家银行的红利点数还能直接折抵，等于一张刷卡机就能帮你赚红利。听到这里，你还敢说不行吗？我告诉你，越早接触，越早使用，你就能越早体验到顾客的满意，自己也能赚得更多。真心不想再听到为什么我当初没早点试这种话，错过了就只会后悔。